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但是呢，很多疾病也会随之而来，尤其是家里的一些小朋友啊，他们呢比大人体质弱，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啊特别容易生病，然后特别容易咳嗽。我身边的很多孩子啊都会出现这个问题。但是说到这个咳嗽，你们了解它吗？我们首先来看一段视频。小孩子还是很容易咳嗽的，我家小孩就容易咳嗽，非常容易咳嗽，挺常见的。换季或者天气突然变凉会容易咳嗽一些。药治，但是轻微的话，搞点药给他吃一下就行了。第一时间去医院的。如果严重了、厉害了，肯定要治，但平常轻微的咳1-2声应该没什么关系。某次生病偶尔咳嗽一下，我觉得还能可以理解。一般的我帮他买那个消炎药，肯定要治啊。像我家小孩咳嗽的话，就慢慢的发展成肺炎了。小孩咳嗽其实是很难受的，到后来会，可能会成为家长到医院一看就会成为大问题。如果他一直咳嗽的话，而且咳嗽的比较激烈的话，应该算是比较严重的问题。大人大意的话，也有可能导致肺炎或者干嘛的。久咳不治的话，肯定会有一些并发症啊会出现，肯定要去医院对症治疗。看得出来，大家对于孩子咳嗽呢也有不同的看法。那么，孩子如果咳嗽了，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办呢？让我们请出专家，南京市儿童医院呼吸科赵德玉主任，有请。赵德玉，南京市儿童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，中华医学会儿科分会第14、15、16届呼吸学组委员，卫健委儿科呼吸内镜诊疗技术专家组成员，擅长治疗小儿支气管哮喘、肺炎、慢性咳嗽、间质性肺疾病、支气管镜介入治疗。欢迎赵主任。我们先问问现场的3位嘉宾啊，你们对于咳嗽又了解多少呢？我就觉得孩子特别容易咳嗽，但是我们也检查不出什么问题。孩子咳嗽太普遍了，我自己家的、我同事家的、我朋友家的都有过。很多家长都是一听到孩子开始咳嗽了，头大焦虑。我小时候每到一个换季的时候，就连续性的咳嗽，而且就夜里咳，特别狠，咳到睡不了觉。我妈他们单位楼下种了枇杷树，就来薅那个枇杷树的叶子，到后面的叶子都给我妈薅光了，熬的那个水我也没好。哦，但长大好像就没那么多问题。现在好多了，是吧？那为什么年纪越小的孩子就越容易咳嗽啊，主任？其实呢，小朋友呢，主要还是免疫系统的发育问题，呼吸道。第一个，他生下来他没有得过病，然后呢，纤毛呢又没有长好。那纤毛是干什么呢？就是把那细菌啊、可以病毒啊可以排出去的，包括把痰液排出去。如果你痰液排不出去，那小朋友就要咳嗽，通过咳嗽的力量把那痰排出去。所以说，小朋友经常要咳嗽是要帮助他把痰排出去才出现的。大人呢，大多数摆一下其实就过去了就好了，是吧？哎，对啊，主要还是小朋友他还没有完全发育好。对。那我们在这里呢，也提醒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如果你想提前知道小儿咳嗽的一些危害，可以扫描屏幕上方的2维码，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，回复关键字“咳嗽”，就可以了解详细的知识了。那这个咳嗽呢，也是一个比较常见的问题。有的时候我看小朋友啊，好像咳嗽一段时间好了，但是如果长期没有治疗的话，对他的身体会不会有一些影响呢？这也是妈妈们所关心的一个问题。其实呢，在这方面呢，认识可能是有2个方面的，一种就认为咳就好了嘛。管他干什么呢？还有一种呢，咳到他也头痛了，就觉得这小朋友不行了，咳下去连肺都要咳出来了。其实呢，是这样的，咳嗽长时间咳嗽对孩子是有影响的。首先第一个，睡眠就要有影响啊。晚上睡不着，吵得一家人都睡不着，影响全家人生活。我们经常讲，一个咳嗽的宝宝的旁边就有一个神经衰弱的妈妈啊，受不了了，一咳嗽他就头疼，一咳嗽就头疼。所以说，第一个，他咳嗽时间太长，影响家庭，但是呢，也影响他自己的生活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说咳嗽时间长了以后呢，也提示他体内是有问题的。就刚才那位主持人讲的，一到换季的时候就咳嗽，这种咳嗽应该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或者就过敏性咳嗽。其实及早的用药完全可以控制住的，否则的话呢，它大了以后有的时候也会引起哮喘，加重它的问题。我们过去都认为啊，你小时候不治大了就好了，但小时候不治的话会损伤我们的肺功能，会影响大了以后的生活质量的。所以我们一定是要及早的治疗。当然了，长期的咳嗽一定意味着你有毛病的存在。
至于什么病该不该治，我们要找原因，还是要针对他的咳嗽要去看的啊。这样说的话，咳嗽危害这么多，我们赶紧要镇咳啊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这样讲，首先咳嗽要找原因。你看我第一句话一直在找原因，为什么呢？我们临床上其实碰到很多，他是因为特殊原因引起的咳嗽。比如说我碰到有一个小朋友咳嗽，那么他咳的时间真的是非常长了，好几年了，好几年了。都好不了了，因为我真的查不出他是什么问题。然后那个鼻窦炎是有的，但是呢，那个治疗以后效果也不好，所以我给他做了个支气管镜。支气管镜呢，就是从鼻子里头进去插，肺里头没什么问题。但是我到鼻腔里的时候，我就从那两边吸出来2坨子分泌物，也就是他鼻窦里头有问题。把它吸出来以后，那妈妈跟我讲，我从来没有这么好过。那个小朋友一晚上没咳嗽。还有一种，我们还碰到一个小朋友，他是个异物卡在里头了，那一直就没有发现。我们后来给他拿出来以后，他咳嗽才好。还有好多，比如说有些心脏问题的话，也会引起咳嗽的。所以如果你反复咳嗽，首先第一个找原因。有原因引起的咳嗽，我们叫有因性咳嗽。对对对，首先要知道为什么咳嗽，原因在哪儿哈。那像现在呢，我们说这个春天到了，包括像秋天也是，这2个季节啊，好像容易咳嗽的小朋友比较多。这个咳嗽呢，又总是跟感冒会连在一起，是不是一感冒就会咳嗽啊？对，经常讲感冒咳嗽嘛，在一起的。其实是这样，感冒的呢，常常在上呼吸道，所以呢，它是以发热、打喷嚏、流鼻涕这个为最主要的。如果是侵犯到下呼吸道呢，它就是以咳嗽为主的。所以我们常常碰到的小朋友是发热了，流鼻涕了，然后咳嗽了，这是一个正常的一个过程。如果这个小朋友不发热，他反复的咳嗽。不发热，反复的咳嗽，流鼻涕咳嗽，流鼻涕咳嗽。如果老是这个样子，你要关注他是不是过敏性咳嗽。哦，这个就跟感冒没有关系了。这跟感冒没关系，所以我们经常会碰到有些家长来跟我们讲，我们家孩子经常感冒，一年感冒10几次。那我们就问他了，你感冒发热吗？他说不发热啊。哪有一个小朋友感冒10几次，一次烧都没发呢？那就一定要当心，他可能有过敏性咳嗽了。好，那在这也提醒一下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，如果你想知道小儿咳嗽的种类和如何来区分，可以扫描屏幕上方的2维码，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，回复关键字咳嗽就可以了解详细的知识了。我们说这个咳嗽呢，也分为很多种，比如说像这个慢性咳嗽，它这个原因会有哪些啊？是这样，我们呢临床上呢把咳嗽分为急性的、慢性的。所谓的慢性咳嗽呢，就是它反反复复咳嗽4个礼拜以上，我们就叫慢性。4个礼拜以上就叫慢性咳嗽了。就是像我们原来叫1个月，但1个月嘛有28天，有30天，有31天，所以呢我们就讲4周。4周，以4周为做一个标准，跟国际上也是接轨的。你像一般的感冒咳嗽，1、2周就肯定要好了，不会那么长时间，所以4周以上一定提示它有问题了。那么我们就把这个慢性咳嗽呢，又区分为2个，一个叫特异性的慢性咳嗽，一个非特异性。什么叫特异性呢？比如说这个孩子他有病因的，比如说他有慢性肺炎，他有支气管扩张，他有其他的结核病。那他一直咳，很能理解的，对吧？但如果说我找不着原因了，还在那咳，我们叫非特异性咳嗽，就是我找不着原因。那么它的主要原因有哪些呢？咳嗽变异性哮喘，我们又叫不喘的哮喘。第2个呢叫上气道咳嗽综合症，第3呢胃食道反流，第4个四川细胞综合症。当然也有人会把过敏性咳嗽也放在里头，可能爸爸妈妈们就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，看上去我们都不认识，对吧？其实呢我稍微给大家解释一下，什么叫咳嗽变异性哮喘呢？哮喘是气喘咳嗽，如果这个小朋友他根本就没有喘，他就在咳嗽那个表现的话，我们叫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又叫不喘的哮喘。所以它的特点是什么？它咳嗽叫咳3阵。什么叫咳3阵？早上起来咳1阵，疯了以后咳1阵，就是跑步啊、玩啦、开心啦、笑笑就会咳1阵，睡觉以后再咳1阵，叫咳3阵。平常跟好孩子一模一样，吃什么药都没有用，要按抗哮喘治疗。那么什么叫上气道咳嗽综合症呢？就是说这个小朋友有鼻炎、鼻窦炎，然后呢他鼻炎、鼻窦炎不是有分泌物、鼻涕啊什么的，他不停地滴下去，不停地滴下去，滴到我们气管里头是不是会咳嗽啊？所以这就叫上气道咳嗽综合症。什么叫胃食道反流呢？就是我们的胃不是老会反酸吗？这个酸反得过分了，反到气管里去了，会不会咳嗽啊？
也会咳嗽的，当然刺激以后也会咳嗽。那么还有一个病叫四川细胞性支气管炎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气管里头过敏了，痰里头都是四川细胞，其他毛病也没有，也不传也不什么，这个呢就叫四川细胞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。我们讲的第5个变异性咳嗽其实就是过敏性咳嗽，咳嗽还分为很多种哈。那对于我们家长来说，我们如何去区分呢？其实我刚才呢讲了，咳嗽变性哮喘，它是不是3种特点啊？叫夜间、清晨运动以后加重，一般情况好的，那就叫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如果是鼻窦炎，叫上气道咳嗽综合症，你就知道了，这个小朋友不停的鼻子塞的，然后老有鼻涕在那地方，如果老是这种情况，一定要注意有一个鼻窦的问题。第3个叫胃食道反流，胃食道反流呢，就说你要问一下这小朋友是不是反酸。我曾经碰到一个小朋友，他说他看过好多地方了，就看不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按哮喘治老治不好。我说你都治不好的话，有没有鼻炎呢？他说我鼻炎也没有。那第3个是不是胃食道反流了？那我就问你有没有胃食道反流啊？他说没有。我说你怎么那么肯定没有的呢？他说我按胃食道反流治疗了，医生说先治疗一下，好了就行了，不好就不对。我说不是的，我说你还有其他症状吗？他说医生我是这样咳嗽的，到了晚上半夜3更了，他就感觉小朋友开始肚子里头咕噜咕噜响，然后他不停的咽，不停的咽，不停的咽，等咽不下去的时候，开始咕开始咳了。我说那是典型的胃食道反流引起的。那为什么吃药不好呢？因为不是所有的胃食道反流通过吃药解决问题的。我们怎么知道胃食道反流？我们用一个叫胃食道 pH 值测定。怎么测定法？就是拿一个仪器，它呢有2个管子，一个在食道里头，一个在胃里头。胃里头不是酸的嘛，食道里头是碱性的。然后呢，如果是胃里头的狗反过来的时候，那么该碱性的地方是不是也变成酸性的啦？所以你就看看，如果它食道里头变成酸了，那就是一个胃食道反流。所以说，胃食道反流不见得你是通过治疗试验性治疗好的，要通过我们的诊断。当然，如果判定是不是四川细胞性支气管炎，那就查一下痰里头的四川细胞高不高，过敏性咳嗽过敏源有没有。所以你们通过这种表象，就可以把慢性咳嗽大约分一分。当然了，慢性咳嗽并不是所有的小朋友都能碰到，急性咳嗽一定是碰得到的。所以我们家长呢也要知道急性咳嗽我们该怎么判断。尤其第1个我们要注意的叫什么呢？就叫犬吠样咳嗽。它的特点是什么呢？这个小朋友平常咳嗽就是正常的咳嗽，突然有一天声音不对了，像狗叫一样的，反正总觉得空这样咳嗽，那说明什么问题？喉炎出来了。喉炎是必须马上治疗的，因为我们讲咽喉要道，如果你的喉炎突然堵死了，你的喉炎空咳嗽，意味着已经肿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再不给它处理，它肿得再厉害，一下子堵死的话，你气进不去出不来，会憋死掉的。所以喉炎是个急症的病。如果你碰到小朋友有犬吠样咳嗽了，你得赶紧到医院里去，要把激素口服进去加雾化，因为这是要送命的东西，所以一定要记住犬吠样咳嗽。另外呢，如果这个孩子常常晚上咳嗽，咳得很厉害，甚至会有点喘或者憋醒的话，那么这个时候呢要当心是一个喘息发作的问题。小孩可能是毛细支气管炎，大孩子可能是喘息性支气管炎或者哮喘，所以一定要当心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到医院里头去的，因为喘的出现意味着疾病的加重，你都能听到了，对吧？第3个呢，就是说如果这个咳嗽伴随着流鼻涕，你再问问周围小朋友，幼儿园有没有人咳嗽啊？他说我们一堆人在咳嗽流鼻涕，好几个小朋友都没来呢，那可能是感冒了。而且如果很多人在一起同时这样干的话呢，有流感出现了。所以一定要当心是这种情况。如果他的咳嗽刚才讲过了，夜间、清晨运动以后加重的咳嗽，当然是咳嗽变性哮喘的问题。但是如果这个咳嗽，小朋友咳嗽伴随着气急、呼吸促了，你再看看口周发青了，就是口周发青意味着什么？缺氧了。如果还有发热、食欲减退，那意味着他已经有肺炎的存在了。这种咳嗽一定要当心。还有一个呢，咳嗽它常常是干咳，也有湿咳的。
然后呢，午后，什么叫午后？就睡觉起来以后2、3点，叫下午3、4点钟以后，那时候发热的话，我们叫午后发热，夜间发热，夜汗、盗汗。什么叫盗汗？一讲到盗汗，要跟大家讲一下。很多人讲我们家孩子盗汗，其实呢，很多小朋友呢夜汗会多。夜汗多是什么？就是你睡着了。半小时到1小时不盖被子，他就像蒸笼头一样的汗出得不得了，这个是没办法的感觉。其实他是发育没有到完善的时候，机体抵抗力比较差。什么叫盗汗呢？夜汗多，12点以后就不会再出汗了，没问题的。但是如果是盗汗，它是在4、5点钟，我们叫盗。那个时候人体睡的是最熟的，小偷出来了，所以我们就讲盗汗是凌晨4、5点钟出来。如果小朋友这种情况伴随着体重下降的话，那要考虑他很可能是有结核病的存在。结核病现在的发病率并不是低的，所以一定要当心。当然，作为一个家长呢，还要注意有个什么呢？就是说，如果他玩的时候突然呛咳不止、呼吸困难的话，口周发干，一定要当心什么？有气管异物的出现了，所以马上要给他做一些，比如说叫海姆立克急救，因为这网上都有相似的那个，对，按一下赶紧把它咳出来，目的是什么呢？叫什么异物赶紧是咳出来，或者叫什么下去一点，不要卡在气道里头，让它上不上下不下，就会把人毒死掉的。还有一个就是小朋友有一个特征性的咳嗽，这个咳嗽呢一眼就能看出来的，叫阵发性痉挛性咳嗽。什么叫阵发性痉挛性咳嗽？就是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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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们的吸下来的时候就一直咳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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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咳到最后，一个鸡啼一样的喉鸣，这个是什么？百日咳。打百百破呀！百百破打了是好多了，所以呢，现在有些小朋友打的可能不是特别及时，或者人口流动的问题，让这个百日咳其实还是蛮多的。除了百日咳以外，还有一个类百日咳综合症，比如说有些病毒感染，有些支原体感染也会产生这种样子的咳嗽。所以如果碰到这种咳嗽的话，一定要及时到医院里得治，因为这个百日咳真的要咳100天的，所以一定要当心。当然了，哮喘引起的咳嗽是非常非常常见的，因为我们哮喘是咳嗽、气促、胸闷、呼吸困难，所以如果你碰到小朋友反复咳嗽，而且总觉得他气有点急的话，一定要到医院里去看看他是不是哮喘。很多人会觉得哮喘完蛋了，我家孩子是哮喘。其实真的不用着急。第一个，哮喘是可防可治的疾病，都有一个规范化治疗哮喘的一个指南，这些治疗是非常的有效的。第二呢，儿童跟成人不一样，我们有50%其实是会好的。所以如果你是得哮喘了，按照医生给你开的处方规范化的治疗的话，很多哮喘病人都会控制得非常好。刚刚主任跟我们说了很多咳嗽的症状啊，也教会我们如何去区分了。那我们最关心的还是治疗的问题。我们提醒一下电视机前的各位观众，如果大家想提前知道小儿咳嗽如何治疗，可以扫描我们的2维码，关注微信公众号，回复关键字咳嗽，就可以了解详细的知识啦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说一说治疗啦，这是所有的家长都很关心，到底咳嗽要怎么治疗呢？其实家长跑到过来治疗咳嗽，第一句话就是你把我的咳嗽给治住了，这咳得受不了了，给我镇咳药。镇咳药是吧？是不是？其实，在儿童不能用镇咳药的。我不能用啊？不能，为什么呢？咳嗽其实对人体是好的，因为通过咳嗽可以保护我们的气道，把病毒啊、异物啊咳到体外去。因为我们刚才讲了，肺它没办法把它排出去，只能靠咳嗽出去。当然，长期的咳嗽就会引起我们身体的不适啊，有很多很多不好的地方。所以呢，我们要治疗。治疗方面呢，我们分2个。为什么不用镇咳药？当然不能镇咳，当然我们要化痰药。我们把痰化稀了，对吧？稀释痰液以后，让痰能排出来，我们是不是有用了？所以我们有化痰的药。当然，我们最好的是什么呢？要对症治疗。我们寻找病因，比如说过敏性咳嗽，那要用抗过敏药，甚至要用点激素类的药物。对因治疗是最主要的，如果不行就对症治疗。当然，我们刚才讲了那个叫镇咳药，儿科是不用。
一般情况下不用，但是有一个情况下可以用，就是老是干咳，它没有痰。如果它确定没有痰了，你用点镇咳药也是没有关系的。我们刚才赵主任说到的要对症对因下药啊，但是呢，有的孩子咳嗽的时候，家长带他去医院检查。通常都会觉得，你看孩子要去拍 X 光啊，然后要去吊水啊，还有抽血啊等等，家长会觉得，哎呀，是不是用这个药的量太大了？不就有一些咳嗽嘛，好像不用那么严重吧？别搞太猛，孩子受不了。这什么都得来一遍啊，对不对？会有这个担忧。讲的是对的。如果说他是轻微的咳嗽，我们不会马上去给他挂水啊，干什么？我们首先一定是寻找病因。那么如果他咳嗽4周以上，真的要拍片子的。4周以上就要拍片子。哎，对呀，你想想4周以上，你的肺里头到底怎么样啊？我用药会比较简单的话，你万一是一个结核，是个肺炎在那地方藏在那地方，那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要拍个片子。当然了，如果这个小朋友一般情况好，我们会给他先试验性治疗。什么叫试验性治疗？我其实想给他拍片子，但想想呢，万一不是呢，对吧？我就给他先按照最常见的病因，咳嗽、变异性哮喘，我给他用点支气管舒张剂，用一点抗过敏药，马上就好了，我就不用拍片子了。但是拍片子真的是一个常规要拍的，如果他还不好，一定是要拍片子的。第二个呢，验血，验血的目的是什么呢？有没有细菌感染？因为你看我刚才讲的那么多治疗，一个抗生素都没讲吧？因为不是细菌感染的，是不需要用抗生素的。但是在咳嗽里头，千万不是抗拒抗生素。如果它是合并细菌感染了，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咳嗽叫支气管扩张引起的咳嗽，或者你痰里头都是黄颜色的，那一定是要用的。所以我们还是强调的理性治疗，不是一个病一个药一种方法治疗，而是要根据情况分门别类的。所以我们一般来说，验个血，拍个片子，大概排除一下子，然后呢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按对症处理就行了。我们一般不需要挂水，所以我们很少在慢性咳嗽上面一直在那挂水的。那什么样的咳嗽我们必须要去医院？然后什么样的咳嗽我们可以在家里去观察？刚刚说了一个时间，对吧？4周，但是我们有的时候等不到那4周，我们就很着急了呀。对的。如果你小朋友咳嗽得很剧烈，很频繁，影响到他的生活了，或者伴随着发热干什么，那现在一定要到医院里去看的。但是还有一个，有些家长会讲，小朋友没有什么感觉，咳嗽时间长了，他也不管他，这个是不对的。如果你超过4周，这孩子还没好的话，真的要到医院里去看一看的。所以说，第一，咳嗽时间长，超过4周了，反复不好，影响生活，一定要去；不影响也要去了，因为他确实时间太长了。第二个，他咳嗽太剧烈了，提示是有问题的。第三个，它有伴随着咳嗽以外的全身症状，包括发热啊、食欲下降啊、体重变轻啊，这些都要注意。如果咳嗽症状很重，并伴有浓痰，即使没有发烧，你也要到医院里去，因为老是黄疸，可能有其他的问题的。但是我们经常会讲，为什么说超过1个礼拜到医院里去看病呢？因为感冒发烧1个礼拜大多数都好了，所以说你就正常的就不要去了。如果超过1个礼拜，你注意要到医院里去看一下。当然了，1个礼拜以后还有一个气道有个恢复的过程，比如说1个礼拜以后偶尔咳几声，9声以内都是没什么大问题，还是可以观察的。因为感冒以后咳嗽维持个2个礼拜左右也是可以说得通的。还有的小朋友啊，就是他老是咳嗽，家长就会担心了。哎呀，这老咳嗽久了，会不会变成哮喘呢？是的，我们经常会碰到妈妈跟奶奶2个人自责啊。你看看，就是因为你老不给小朋友到医院看病，说咳嗽没关系，你看咳成了哮喘了。我们要跟他讲，哮喘不是咳出来的。哮喘呢，它是跟他的体质、跟他的外界环境是有关系的。所以呢，哮喘咳嗽是它一个表象，不是说我咳久了我咳成哮喘。但是如果你长期咳嗽，你不治疗的话，它真正会从咳嗽变异性哮喘变成真正的哮喘在里头了。那我们感冒引起的咳嗽跟这个哮喘的咳嗽怎么区分呢？它完全是不一样的。不一样。我们其实讲感冒，一般来说先有点全身不舒服、发热、流鼻涕，然后开始咳嗽。
哮喘的咳嗽呢，它前头的症状几乎不会有发热的，它直接就是咳嗽啊，直接就咳了。啊，流鼻涕、咳嗽，然后呢，这咳嗽刚好不了。感冒，它精神状态是不好的，就跟我们大人一感冒，哎呀就危在那地方了，对吧？无精打采。那哮喘的咳嗽活蹦得很的，只要不咳嗽，好孩子一个。电视啊或者电影里面很多电视剧把这个哮喘啊就演得太夸张了，就觉得随时就如果没有药在身边，对，就毙命了那种感觉。所以一提到哮喘，大家都是谈虎色变的那种感觉，很恐慌害怕。是的，我们有的时候告诉家长，你家小宝宝是哮喘啊，眼泪当时就下来了，他这辈子就完了。对，我说为什么？他讲的跟你们真的一样，说电视里演的哮喘就没治了。其实家长真的是有很多误区，哮喘这个病真的是可防可治的。那我们还是说到这个咳嗽，很多的小朋友咳嗽的时候会有痰，对。这个时候我们在家里如何来排痰呢？咳嗽排痰真的是非常重要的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的痰在里头咳不出来的话，它就堵在我们的气道里头。我们经常还碰到一个叫什么叫塑形性支气管，他小朋友不咳嗽，痰是不是就堵在气道里头，对吧？我们的肺里头、气道里头，然后气道里头水分一吸收，这个痰是不是就像浓鼻涕一样的，就形成痂啦、黏了？如果一黏，它就排不出来了，排不出来，后面的痰是不是也跟着黏了？所以我们当时拿出来的这个说，就跟气道长得一模一样的，就跟人参一样的，就拎出来了。你想一下，如果我们不能把它拿出来的话，小朋友怎么能够活下去？第一个呢，所以刚才讲的对症处理要把它化稀一点点，所以说我们经常用一点稀释痰液的药物都有的。第二个呢，我们要帮助他，要他咳嗽嘛。咳嗽还有一个呢，我们还有一个体位引流，比如说有些小朋友把它倒下来，把它啵拍，倒下来拍，就是把他头朝下，放在他的腿上面，可以拍也可以的。当然呢，老倒下来也很难过，我们就帮他要拍背的，就是拍背排痰很重要。这样吧，我们现场来演示一下好不好？啊，那行，那个我还是个宝宝啊，没问题，大宝宝，来当一下小朋友啊，来。好，来，他现在咳嗽了。行，我们跟家长讲，你要给小朋友拍背啊，那家长就会轻轻的在那拍，这是一点用没有的，那是抚慰他，是吧？我们所谓的拍背呢，是要手用个空心掌，这样呢有震动的力量，等于是从边上往中间拍。哦，这样，是有一定的顺序的。对，然后从下往上拍。这样呢，让它震动起来就可以了。所以边上往中间，然后下面往上，这样拍多久啊？拍个3、5分钟就够了。3、5分钟。主任好大的劲儿，好大的劲儿。就是对，你说必须要这么大的劲儿吗？真的，其实疼也不疼，可是你说不疼也有点疼，就是为了震动。你看，就是为了震动，你会觉得到里头有的时候拍会咳嗽出来，都会的。哦，明白了，谢谢主任。好，谢谢3岁的陈启，谢谢赵主任，让我们对于小儿咳嗽有了更多的了解。谢谢您，谢谢，也谢谢来到现场的各位朋友，你们都可以获得由39小儿感冒药和安徽国盛大药房联合提供的健康指南1份，送给你们。